韩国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邓文。那很开心加入你是最棒的这部戏能在韩国播出，并在首尔国际电视节上获得银鸟奖。首先谢谢韩国的朋友们喜欢这部戏。我在里面也饰演一个演员，那也讲述了一个演员的一个成长的经历。那再次感谢，也在这里预祝首尔国际电视节圆满成功。